杨过归来了，兄弟们，趁着身体不太舒服这段时间呢，我还是咬紧牙关啊，收拾了一下新办公室啊，以及老仓库，翻出来了一堆我觉得目前其实还不错的鞋子跟大家分享一下。不要老说我那个闲鱼账号不更新了哈，这些呢全都丢到去闲鱼账号当中啊， TB99970633。 然后每一双呢，其实它的市场价值现在都不低的，都有1000多2000多，但我们还是秉持着非常厚道这种做法，1块钱起拍啊，每次加价10块钱，3天出结果，喜欢的就去看看呗。那这一次先暂时啊，小收个7双出来先。以后大家如果感兴趣啊，什么鞋子啦、玩具啦、衣服啦，我的小仓库里面还有很多呢，帮我减轻一下这个压力哈。先从这一双吧，贝了联名内联生布鞋。那这双鞋子呢，其实是我之前的节目道具来的，上脚拍过1-2场的视频。我记得我买回来好像要将近大几百，但实际上面真的它不太适合日常穿着。老北京布鞋的型嘛，加贝普的迷彩。如果你能 carry 得住的话呢，在春节的时候哈、啊，配上我们一些啊有这个传统风格设计的一些服装呢，穿起来应该还是蛮有那种过年味道，应该没有触碰什么禁忌吧？这个，哎，那说起我们的衣服的话呢，我要提一嘴啊，在这里插播一下我们的补货计划。非常抱歉的，先跟大家说声对不起，因为我们这一边上一段时间的疫情爆发呢，导致了工厂没有办法完成我们之前许诺给大家的兔年限定的一系列的。服饰马甲啦棉服啦都做不了了，把我们的计划给打乱了。哎，那这个时候可能会有人有说，哎，建哥你这个只是啊说开了个头啊，再做了新建一个文件夹，其实什么都没有做。哎，不是的，那其实我们一些视觉设计呢全部都已经完成好了，包括这种兔年限定的烫金贴纸啊，上面有一个非常帅气的闪电兔子图案，加这几个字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吗？兔起福举，你用啪了一下啊，这动作很迅速很快的意思，同时也表达了我们希望大家新的一年身体健康啊，大家手脚都利索啊，然后思维都敏捷，这样子一种祈愿，配合我们在12月28号晚上7点的一系列的补货，前400单付款的朋友呢，我们每一个订单里面会有2套这个贴纸在里面。那同时呢，年前嘛，肯定要做点活动的，我们每满300减50上部分整个活动呢，现在就已经在进行当中了。如果感兴趣的话，把握住呗。目前呢，对很多朋友来说呢，可能还是太过超前了，没关系啊，我也掏出来了一些 Air Force One 啊，但这一双。可能我就有上脚过那么1-2回，但是你看鞋底还是很干净，除了下面有一些广东特别的树脂之外哈，鞋头稍有一点点的折叠。那这一双呢，就是球鞋定制机构 In Alchemy 他们在2018-2019年球鞋特别红火的那1-2年，他们做出来的一款 LV 方向的一款定制的 Air Force One， 然后在上面呢加了胶项链，包括鞋头的位置呢，连外侧中底的位置呢，都有一些 LV 老花的激光的一些印刷在上面。它整一双是纯黑色，因为我个人其实不太喜欢穿纯黑色的鞋子，所以它另外有一双纯白的，我就经常穿。然后鞋盒是坏的，觉得坏了更好，确保大家自穿啊，不要倒卖。不喜欢 Air Force One 的话呢，我们可以看看 Dunk 这一双呢，是 Concept 联名 Nike Dunk 高帮版本 Kodaki 啊，烤鸭。这双我看了一下，43买，二级平台上面呢，现在大概也要卖个1100多块钱。这一双呢，就绿头鸭嘛，之前我们还做过一期节目，我们还吃包宝鸭，但这双鞋子确实。我觉得对我个人来说还比较难驾驭的，这种高帮一穿下去很容易小腿就没有了，只要我小腿又粗嘛，所以高帮的Dunk呢我比较少穿，内里还有很多这种鸭子啊图案在上面印着，包括鞋垫啦，让我想起来小时候打那种任天堂红白机。哦，重头戏了，这一双我没有想过它那么贵了哈。Vans Double Taps 联名的一双 Volt OG Era LX。这一双鞋子其实收回来之后没有怎么样去把它翻出来过，因为确实它很像老北京布鞋。但对于懂 Vans 懂 Double Taps 的朋友都知道了，交叉骨哎，前2代的联名呢都炒上天价了，但这一代呢价格怎么都高不起来。但是我现在在二级平台看到，我这一双43码呢要卖在2089。我觉得对于 Double Taps 有爱，对于 Vans 啊这个鞋型有爱的朋友来说呢，那就把握住了。这么多黑漆漆的不好搭配的颜色，搞点亮眼一点。 Air Max 90液态银，这一双也是好像有稍微上脚过一次还是2次，但是很快我就把它脱下来了，因为我觉得有点太过喜庆了一点。当时是原价在 Sneaker 上面买的哈，过年的时候穿一穿，金银满堂还是挺好的。有段时间不知道为什么特别喜欢银色，所以又买了一双这一个 AJ1 的黑银脚趾。哎，这一双我当时很喜欢，但
次就真的可能就试穿了一下，但确实很经典的。你看它这个银呢跟液态银又有点不太一样，它这种银呢更像是那种金箔的那种银。二级平台上面4300应该卖的是1059左右。我觉得如果觉得这一双太难搭配的话呢，搞搞这一个是非常不错的。那最近不是那个芝加哥 AJ1 卡都很高吗？那同样的都是 AJ1 High， 同样也是这种黑脚趾的配色。今年啊出了那么多国产的球鞋哈、啊、我觉得这一双应该算是挺特别，它不是走那种面包鞋方向，更加多的有加入了一些自己的工艺。这双是 Mac Gamma 魔幻鞋，整一个鞋身啊我觉得有点足球鞋的那一种味道，那加上它的整一个尼龙纱编织的鞋面呢，你会觉得很轻量化的一双鞋，整一个 3D 模具一体成型这种发泡工艺的鞋底。鞋垫的位置呢，除了说我现在这一副的模块之外呢，它还有其他不同的模块，我已经不太记得紫色这一副跟黄色这一副它有什么不一样了，应该是这个软一点。那大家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买回家自己去好好研究一下。 OK， 那七双的就办公室啊新出来的闲置鞋子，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上到我的闲鱼 TB99976633， 所有都是1元起拍，每一次的叫价呢是10元，3天的时间，那看看最后花落谁家呗。那祝大家都能便宜买到。那同时28号晚上7点我们补货开始，以及前400单付款成功的每一个单送你2份的兔年限定贴纸，好吧，那先这样了。